今天我们来聊聊那些宛如拥有永生的食物，你敢相信吗？一场灾难过后，冰箱里的食物往往撑不过48小时就开始腐败，但这个世界上竟然存在一些食物能超越时间，保存数十年、数百年，甚至上千年都不会变质。从古老智慧的保存秘诀到现代科技的创新奇迹，以下我们将盘点地球上20种近乎长生不老的食物，其中第一名更是能让其他食物也获得永生，到底是什么呢？赶快看到最后您一定会大开眼界。第20名，防腐型加工食品。先从一个让人震惊的例子开始，木乃伊汉堡。几年前网络上疯传着一个故事，有人将素食汉堡买来后忘在角落，一放就是14年，结果这个汉堡既没有发霉，没有臭掉，除了面包变干硬，酱汁风干外，外观几乎和刚买来时差不多，大家都戏称它为木乃伊汉堡。为什么会这样呢？原来这类高度加工食品中添加了大量防腐剂，再加上本身水分含量极低，面包在空气中快速干燥，肉饼也咸得像肉干，细菌和霉菌根本无法生长。除了汉堡，经典的美国双胞胎蛋糕 Twinkies 也被调侃为能放100年的零食。虽然实际上没有真的永远不坏，但实验表明2-3年前的蛋糕打开来还能吃，仅仅是口感变得干硬。可见现代加工零食为了延长保存期，已经武装到牙齿，充满糖分、盐分和防腐剂，让腐败细菌无从下手。当然，这类食物我们可不建议当作日常囤积粮，只是做个开场的小插曲。连看似最不健康的垃圾食物，有时都能长生不老呢。第19名，风干肉干。在没有冰箱的古代，人类为了保存肉类，想出了各种办法，风干就是其中历史最悠久的方法之一。早在古罗马和中国古代，就有人把肉切成薄片，撒上盐巴后挂起来风干，制成肉干。这种方法去除了大部分水分，又用了盐腌制，让细菌霉菌难以滋生。风干后的牛肉干、猪肉干甚至鱼干都可以保存数月到1-2年而不坏。南非有一种著名的风干肉条比尔童 Biltong， 据说只要密封良好，也能放上好几年。过去的牛仔和水手出门远行，都离不开随身带的肉干。它们虽然嚼起来很费劲，但在荒野中提供了宝贵的蛋白质。一些考古学家还曾在干燥的埃及墓穴中发现保存数千年的干肉早已变硬如石，可依然辨认得出是肉干的形状，可见干燥的环境多么重要。虽然一般商店买的肉干未必敢放那么久，但只要密封，避开湿气，放个1年半载绝对没问题。所以肉干可以算是最早的长生食物之一，让古人打了猎不用1天吃光，在没有冰箱的时代延续了口粮。第18名，奶粉。鲜奶是营养丰富的食物，但常温下几个小时就会变酸腐败。然而人们发明了一种方法，把牛奶变成接近永生的状态，那就是奶粉。将牛奶透过加热或喷雾干燥，除去水分，就得到了乳白色的奶粉。因为没有水分，微生物无法生长，奶粉的保存期限比鲜奶长得多。在阴凉干燥处密封保存的奶粉通常可保存2年以上，有的罐装脱脂奶粉甚至标榜可存放10年以上。20世纪初期，各国军队就开始大量生产奶粉作为军粮，因为携带方便又不易腐败。20世纪中期起，奶粉更成为婴儿食品和烘焙材料的重要来源。我们甚至可以说，奶粉是把鲜奶永生化的创举，透过技术手段让牛奶摆脱易腐的命运。当然，奶粉放久了风味可能会下降，维生素也会慢慢流失，所以还是建议在保存期限内食用最佳。但不可否认，奶粉极大地延长了奶制品的寿命，是人类聪明的保存食物方式之一。第17名，干燥香料与药草。你厨房架子上的盐酥鸡调料或许已经躺了好几年了，但打开来还是能一股香味扑鼻。其实各种干燥香料和药草本身也是不易变质的传奇食材。为什么呢？因为香料通常是植物的种子、树皮或根茎磨成粉，本身水分极少，又含有各种天然抗菌物质，比如丁香、肉桂都带有抑菌的酚类化合物。历史上香料曾比黄金还贵重，
其中一个原因正是它们易于长途保存、运送，像是黑胡椒、肉豆蔻等香料，在中世纪的船舱里颠簸数年都不会坏，抵达时依然芳香。干燥的香草、药草，例如迷迭香、百里香、薄荷叶等，只要密封闭光，也能保存数年甚至更久。只是香味会随着时间渐渐减弱，但即使放很久，也不至于产生有毒物质或让你吃坏肚子。曾有考古学家在埃及法老墓中发现了一罐罐的香料，经鉴定包括小茴香和胡椒等，有的在地下躺了数千年，打开仍隐约有气味残留，可见香料干货真是耐放的典范啊。如果你翻翻橱柜，可能也会发现好多过期干辣椒、花椒，虽然标签过期，但其实只要不发霉，照样可以安全使用，只是味道差了点。对于爱健忘囤货的人来说，各种干燥香料真是再友善不过，几乎不会变质，顶多就是越陈越淡而已。第16名，茶叶，陈年普洱。香料讲完了，不能不提另一种植物干货，茶叶。一般包装茶叶的保质期常标是2-3年，但事实上只要干燥无受潮，茶叶甚至可以放上几十年。尤其是中国的普洱茶等候发酵茶，还讲究陈化，存放多年，风味更佳。有些老茶客的收藏里珍藏着20-30年前的普洱茶砖，拿出来一泡，茶汤醇厚甘甜。虽然茶叶不像蜂蜜那样几千年不坏，但只要环境适宜，它几乎不会腐败变质。曾有考古队在清代的沉船里打捞出100年前的茶砖，虽然外表长满白霜，其实是茶叶内含物析出形成的茶盐，但冲泡后发现仍可饮用。茶叶能这么耐放，一来因为它够干燥，二来茶叶本身也含有一些抗氧化物质，茶多酚等，可以抑制微生物。日本有种传统煎茶保存法叫翻茶，是将茶叶炒干，据说这样的茶叶密封后放个10年依然清香。当然，大多数绿茶类还是新鲜的好喝，但像普洱这样越陈越香的茶，就是利用时间来增值的佳丽。同时也证明茶叶不容易腐败，只会慢慢改变风味。所以家里的茶罐如果翻出好多年前的干茶，不妨放心泡来喝，只要保存良好，它们还是很安全的。第15名，烈酒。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液态但同样长生不老的选手烈酒。在酒类中，葡萄酒会变酸走味，啤酒更是几个月就坏，但伏特加、威士忌这类高度数蒸馏酒却几乎没有死期。因为酒精浓度在 40% 以上时，细菌和霉菌几乎无法在其中存活，等于天然防腐剂。此外，蒸馏酒里几乎没有糖分等杂质，化学组成非常稳定，只要密封良好，烈酒放上几十年、上百年都不会变质，顶多酒精度稍有下降，或风味有些改变。曾有人打开1890年代蒸馏的苏格兰威士忌，经过超过120年岁月，酒液还是琥珀色清澈，品尝后发现风味依然醇厚，当然价值已经不可同日而语。另有考古团队在沉船中发现了18世纪的白兰地酒，居然也保存完好，甚至拍卖出了高价。有趣的是，酒精度更高的医用酒精曾被拿来保存生物组织，比如浸泡标本。烈酒虽然没那么刺激，却也可以用来泡药材、水果，让食材多年不坏。比如传统的葡萄干泡兰姆酒，可以放好多年。值得一提的是，烈酒开封后，如果长时间不喝完，因为与空气接触，酒精会慢慢挥发跑掉，浓度下降后反而容易变质，所以未开封是关键。如果妥善密封，一瓶香醇的威士忌或者高粱酒留给您的孙子辈，都还可以安心喝。所以以后别再说酒是越陈越香只有红酒，高度烈酒其实可以永久保存且保持饮用价值，只是时间会带来细微的风味变化而已。第14名，醋与腌制食品。说到液态的长寿食物，不得不提厨房里另一个法宝醋。醋其实是酒类发酵后产生的酸性液体，本质上是一种弱酸溶液。这种环境几乎没有细菌能长久生存，因此一瓶食用醋只要密封保存，理论上可以永久不坏。有些高级烹饪用的意大利传统香醋，例如摩德纳的醋，常常在橡木桶中陈放几十年，不但没坏，还因慢慢浓缩而风味深厚，成为价值不菲的调味品。不仅醋本身耐放，
人们还利用醋的防腐特性发明了腌制食品，把蔬菜、蛋、肉类浸泡在强酸的醋液或高盐的盐水中，也能达到长期保存的效果。比如中世纪的水手出海就喜欢带醋制黄瓜、酸黄瓜，在漫长航程中它们可以数月不坏，还能补充维生素 C， 防止坏血病。中国古代则有使用米醋来腌制蔬菜的传统，例如醋泡蒜头、老醋花生等小菜，密封后放1年，风味更佳。甚至清朝宫廷里有把鸭蛋放在醋中浸泡数月的做法，醋酸会令蛋壳中的钙质溶出，使蛋变成软皮，称为醋蛋，可以保存很久不坏。总而言之，醋是一种强大的天然防腐剂，它让许多食物获得了第二生命。一瓶好醋在厨房角落静静放个10年20年，毫无压力，打开可能只需要稍稍稀释就又酸又香。难怪有人说醋是永远不会过期的调味品。我们的味蕾还真要感谢这酸爽的长寿液体呢。第13名，酱油。酱油可以说是东方料理中无处不在的灵魂，而它还有一个隐藏身份，厨房里的永生酱汁。传统酱油是由黄豆、小麦等发酵，再加入大量食盐酿成的。成品酱油含盐量高达 15% 到 20% 左右，盐本就是强力防腐剂。如此高盐环境下，细菌难以繁殖，因此一瓶未开封的酱油理论上可以无限期保存而不会变质。不少家庭可能都有买来放了好多年的陈年老酱油，只要瓶盖密闭良好，没有长霉，就算超过标示保存期，也往往仍然可以安全食用。而且酱油本身含有天然的抗氧化物质，发酵大豆产生的多酚等也能延缓品质劣化。有人做过实验，把一瓶酱油放置10年以上，再拿来和新酱油做化学对比，发现盐分、氨基酸等关键指标几乎没变，只是颜色变得更深。更有趣的是，日本有些100年老店酿造酱油，会把新酿好的酱油与保存了几十年的总酱油混合，再继续熟成，据说能赋予酱油特殊风味。由此可见，酱油不仅自己能长命百岁，还能传宗接代呢。值得注意的是，酱油一旦开封接触空气，品质会在2到3年后慢慢下降，但高盐的它依然不容易腐败，只是香气和滋味不如从前。所以酱油瓶上如果写着开封后请于2年内使用完毕，那是品质考量而非安全考量。真正让酱油坏掉的是混入杂质或稀释后发酵产生白膜。因此下次看到厨房角落那瓶落满灰尘的老酱油，可别急着丢，只要没有异常气味和颗粒，用来炒菜调味还是绝对 OK 的。第12名，澄清奶油、酥油 Ghee。 奶油在常温下很容易腐败变酸，但有一种奶油的加工形式却能让它长寿的令人惊讶，那就是澄清奶油，也称酥油或印度，俗称 Ghee。 这是将黄油加热融化，让其中的水分和奶固体、乳清、蛋白质分离并去除，只留下纯净的乳脂肪。由于去除了会滋生细菌的水分和蛋白质，澄清奶油在室温下可以保存好几年不会坏。在没有冰箱的时代，印度、尼泊尔等地的居民就习惯制作酥油来储存牛奶的精华。他们把酥油封存在罐子里，放在阴凉处，可以放上数年，风味依旧。西藏人民也有将酥油密封保存过冬的习惯，用来制作酥油茶补充热量。更神奇的是，在印度传统医学阿育吠陀中，据说酥油放得越久，药用价值越高，甚至有上百年陈放的古老酥油 Prana Grita 被当作珍贵药引。有人声称尝过存放了50年的酥油，除了颜色变深，香气更浓郁，居然没有腐败变质的迹象。当然，酥油也不是绝对不坏，如果容器不干净或接触到水分，也可能会生霉变质。但只要制作过程和保存环境都保持干燥无污染，酥油真的是可以在常温下放上很多很多年的神奇食物。它将牛奶中最容易坏掉的成分去除，留下最稳定的部分，从而达成永生。这不禁让人感叹古人的智慧，为了让奶香长存，他们发明了酥油，成功为乳制品找到了长生不老的途径之一。第11名，枫糖浆。甜蜜的枫糖浆其实也有接近永生的体质。枫糖浆是从糖、枫树枝浓缩而成的糖浆，主要成分是蔗糖和果糖，
糖分浓度高达6-7成以上，和蜂蜜类似，这么高的糖含量让大部分细菌无法生存，因此纯正的枫糖浆未开封时可说是无限期保存的食品之一。加拿大有生产商表示，只要保存得当，未开封的枫糖浆理论上可以永久保存，而开封后如果存放时间很长，顶多表面长出一层无毒的薄薄霉膜，那也没关系，只需将糖浆重新煮沸几分钟，撇去表面的霉尘，再倒回干净容器，冷却后一样可以继续享用。在枫糖浆的故乡加拿大，甚至流传着祖辈传下的枫糖浆，有的已经几十年甚至上百年历史，被当作珍贵的甜味传家宝。枫糖浆为何能如此耐放？关键就在高糖低水，糖会和微生物争夺水分，让它们脱水而死，犹如把细菌风干在糖浆里。此外，枫糖浆还含有一些有机酸， pH 偏酸也不利于细菌生长。有人把枫糖浆称作大自然的长生糖汁，因为除了蜂蜜，几乎没有其他天然液态食品能有这样的保存奇迹。需要注意的是，市面上一些掺了高果糖糖浆或加水的劣质枫糖浆，糖度不够高就没那么耐放，可能时间久了会变质，所以还是纯度越高的枫糖浆越接近不朽。总之，一瓶纯枫糖浆在阴凉处放个几十年根本不是问题，想吃的时候拿出来温热一下，依然甜美如初。如果你热爱松饼和松饼的灵魂伴侣枫糖浆，那么恭喜你，厨房里已经藏着一瓶永生之液啦。第10名，硬饼干健良饼干。接下来这位选手可以说是简单又伟大的发明硬饼干，也就是传说中的健良或士兵饼干。这种饼干可不是平时当零食的酥脆饼干，而是用面粉加水揉成饼状，反复烘烤至极干的硬邦邦饼块。由于含水量极低且几乎不含油脂，硬饼干能长期保存数十年不坏，是历史上军队和航海者的主要干粮之一。比如在大航海时代，欧洲水手出海远航几个月，全靠这种又硬又干的饼干充饥。19世纪美国南北战争时期，士兵们每天也分发这种饼干作为口粮。它硬到什么程度呢？士兵们经常要用枪托敲碎饼干，或者在咖啡里浸软才能下口，因此又有牙齿破坏者 Tooth Breaker 的外号。但也正因为硬，比起柔软的面包不易长霉。实际上，博物馆中仍保存着南北战争时期160多年前的硬饼干，虽然早已不能吃，但外观完好，没有腐烂崩解，可见当年制作之干燥彻底。更惊人的是，1865年，美国一艘载有大量军用罐头和硬饼干的补给船沉没在密苏里河中。1968年打捞时，发现一些密封铁罐中的饼干，虽然泡在河泥里超过100年，依然没有完全烂掉，干燥后还可以勉强变出饼干形状。虽然没人嘴硬到去品尝它，但科学家推测，在无氧密封的环境下，这饼干其实仍是可食用的。现代的压缩饼干则是硬饼干的延续，加了糖和油，风味更好，但保存年限反而缩短些，通常标榜能放5到10年。不过，要是纯粹的传统硬饼干，不加任何油糖，干透透，那真可以说是与世长存的面包。它的存在让我们明白，只要把食物水分降低到极限，简单如面粉也能拥有近乎永生的生命力。第9名，干肉饼 Pemmican。 说到干粮，不能不提被誉为超级生存食品的干肉饼 Pemmican。 这是北美原住民在几百年前发明的一种高热量保存食物，堪称肉类界的长生不老药。在当时漫长寒冷的冬季，他们需要把夏天打猎得到的肉保存起来慢慢吃，于是他们将野牛、驼鹿等瘦肉切条风干，击碎成粉，再混入动物脂肪和浆果，压实成一块块干肉饼。由于充分脱水且外层有融化后凝固的脂肪覆盖，隔绝空气，干肉饼可以在室温下保存数年乃至10年以上。19世纪时，这种干肉饼随着毛皮商人传到欧洲，被广泛用作极地探险的口粮。探险家亚木森据说携带了大批干肉饼前往南极，以确保蛋白质和热量供应。干肉饼之所以如此耐放，关键在于全方位封存。肉干提供养分，纯脂肪密封防腐，浆果中的抗氧化物则防止油脂败坏，
堪称天衣无缝。即便在常温，干肉饼也不易腐败变质。有记载称，一些印第安人在地窖中找出20年前储存的干肉饼，结果烹煮后仍可食用，只是味道差了些，但完全没坏。可以说，干肉饼是人类保存食物智慧的结晶，把肉类变成了放不坏的肉砖。时至今日，仍有人根据古法自制干肉饼作为紧急情况的备用粮。有爱好者声称，真空封装冷藏的干肉饼理论上能放半个世纪之久，听起来仿佛夸张，但这真的源自古人的经验累积。不过要注意，干肉饼制作不易，比例与卫生非常重要，不然油脂未完全密封，或肉未全干透，就可能变质。所以现在商店里买到的还是牛肉干，而非干肉饼。但无论如何， Pemmican 干肉饼在食物保存史上绝对占有一席之地。它向世人展示了在没有现代技术时，光凭自然与巧思也能让食物长生不老。第8名，罐头食品。现代人谈到长期储存食物，首先想到的一定是罐头。没错，罐头食品可是人类自工业时代以来对抗腐败的一大创举。将食物加热后，密封在真空铁罐或玻璃罐中，可以将保存期限从几天延长到几年、几十年，甚至可能上百年。罐头的发明要追溯到19世纪初，传说法国皇帝拿破仑悬赏寻找食物保鲜的方法，于是尼古拉·阿佩尔发明了将食物密封加热的方法，罐头应运而生。最初的罐头使用玻璃瓶，但携带不便，很快出现了马口铁罐装食品。19世纪的探险家和军队开始大量使用罐头作为补给。在那个时代，人们或许无法想象打开一罐肉类或蔬菜，里面的内容物竟然还保有几年前的风味，这几乎是奇迹。然而，罐头真的能保存那么久吗？现实案例让人大跌眼镜。1865年，有一艘装载着大量罐头的蒸汽船伯特伦号沉没。1974年，人们打捞残骸并送检发现，那些沉水里达109年的罐头食品居然没有任何细菌滋生，内容物在无菌情况下仍可食用。虽然维生素有所流失，但罐头中的桃子、蔬菜都还看得出原貌，金枪鱼甚至还留有肉香。由此可见，只要密封和杀菌做到位，罐头几乎可以把食物封存在时光胶囊里。不仅如此，罐头保存的不只是蔬果，连肉类、鱼类、奶油都能封装起来。考古学家在极地探险遗址曾发现过100年前的罐头奶油，虽然表面变色，但底层还能食用，令人惊叹。不过话说回来，现代商业罐头通常建议在5年内食用最佳，因为长时间存放可能罐体会锈蚀或密封垫老化，导致泄漏，那样再好的杀菌也无法了。所以我们并不鼓励大家吃几十年前的旧罐头，只是从科学角度看，罐头确实让食物寿命呈指数级延长。从拿破仑时代到现在，罐头一直是人类粮食安全的守护者之一。如果说有哪种现代食品能称作时间胶囊，非罐头莫属。开罐的瞬间，仿佛时光倒流，一起打开的或许是几年前的一餐美味。第7名，干燥豆类。现在回到朴实的干货食材，黄豆、红豆、扁豆、豌豆等各种豆子，在晒干后可是能躺平很久的。古往今来，农家收成后把豆子晒干收藏，就是因为干燥的豆类几乎不会腐烂，只要密封储存在阴凉干燥处，干豆能保存的时间以10年计，甚至几十年都没问题。美国杨百翰大学的科学家曾做过实验，把保存了30年的干斑豆煮来让人试吃，结果大多数试吃者反映口感稍微硬一点点，但要是在紧急情况下绝对可以接受。而且实验还发现，尽管放了这么久，豆子的蛋白质含量和可消化性几乎没有降低，这证明了干豆惊人的保存潜力。其实早在古代，中国人和埃及人都懂得晒豆保存的智慧。考古学家曾在埃及金字塔中发现碳化的豆类，相信是远古用火熏干来保存做粮的痕迹。在中国，据说诸葛亮发明的军用行军粮木牛流马里也包括炒熟的黄豆，能长期保存且随时充当口粮。豆子之所以能长久保存，原理和谷物相似，本身含水量低，又有坚硬的种皮隔绝氧气，
加上蛋白质和淀粉本身不易被微生物直接分解，因此只要保持干燥无虫，放个几十年真的不是问题。唯一可能发生的是豆子过干，丧失活性，煮不烂或者无法发芽，但并不影响它作为粮食的可食用性。有人甚至做过极端测试，把干豆冷冻在低温环境几十年，再取出来加压锅炖，结果还是变软可以吃。所以别看干巴巴的豆子貌不惊人，其实它们是粮仓里实打实的长寿菌，一旦存粮需要长期放置，米可能受潮变质，但隔壁的豆子往往依然好好的。下次打开橱柜，看到过期几年的红豆绿豆，不妨放心拿去熬甜汤，它们多半还生龙活虎呢。第6名，谷物种子，小麦、玉米等。谷物可不仅仅是稻米哦，像小麦、玉米、高粱、燕麦、藜麦等等各种谷物，只要保持干燥，也是能超长待机的选手。谷物其实就是植物的种子，在干燥环境下会进入休眠状态。很多种子的休眠期相当长，只要不遇水、不发霉，它们可以沉睡多年，甚至几十年。当年古埃及人把小麦存放在密封的地窖和陶罐中，可以供法老的军队多年使用。传说考古学家曾在金字塔中发现保存了数千年的小麦，拿出来种植竟然还发芽了。虽然这传说有些夸张，但近代确有实验，一批保存了39年的古老小麦种子重新播种后，居然还发出了芽，令人叹服。尽管发芽率不高，但证明种子未死。另外一个真实记录是2005年，科学家成功让一棵沉睡约2000年的枣椰树种子发芽，成长为枣椰树。这颗种子是从古犹太要塞遗址中发现并保存的种子都没腐烂，可见其完好。还有，中国也曾让一粒1300年前的莲花种子开出新莲花，这显示种子在干燥环境下的保存寿命十分惊人。当然，我们把种子拿来当粮食吃的话，不要求它发芽，只要不坏就行。谷物如果妥善储存在低温干燥且防虫的条件下，放个20-30年并不稀奇。例如，美国很多家庭在地下室储备小麦粒，加入干燥剂后密封在桶内，标榜保存25年以上不是问题。玉米粒也类似，美洲原住民常把干燥玉米穗挂起来备荒，有些挂几年仍颗粒饱满。唯一要注意的是，全谷如果带有麸皮，例如糙米、全麦粉，含油较多，长时间容易氧化变质，所以通常要碾白存储，去掉富含油脂的胚芽与麸皮部分。这也是为何白米、白面粉比糙米、全麦更耐放的原因。所以，任何谷物只要减少油脂、水分和隔绝空气，都能成为谷仓里的不死传说。千百年来，人类正是靠着这些沉睡的种子度过饥荒岁月。当年埃及有7年大旱，约瑟夫囤积谷物拯救人民，那些谷物能保管多年不坏，才能真的救命啊。第5名，白米。在亚洲文化中，大米是当之无愧的主食之王，而你可能不知道，白米同时也是最耐储存的粮食之一。现代研究发现，将精致的白米在低温低于4摄氏度无氧环境中储藏，米粒的营养和风味竟能保持长达30年之久。这项研究由美国犹他州的粮食实验室完成，目的是为了长期储备粮食。在完全干燥并抽真空的包装中，白米几乎不受微生物影响，也不会长虫。加上精米去除了富含油脂的胚芽，避免了油酸败，因此只要条件控制好，白米真可谓长命百岁。当然，我们日常环境下存放的米达不到那么理想，但只要保持干燥、避光、密封，白米2到3年不坏是绝对没问题的。很多家庭可能都有经验，一袋大米忘了吃，放了好几年，打开发现颜色稍暗，但没生虫发霉，淘洗干净煮出来还是饭香扑鼻。古代时，很多国家都会储备陈粮作为国家战备粮，比如中国古代把稻谷晾干后储于粮仓，可存粮数十年抗旱。日本江户时代也有将稻米炒干再收藏，称为炒米，保存期更长。在有些东南亚国家，陈放几年的老米反而被认为更适合煮出干爽的米饭，比如越南和泰国就爱用放了1-2年的香米煮饭，口感更佳。由此可见，米不但是生命的粮食，也是一种耐得住岁月的食物。不过还是要强调，
白米比糙米耐放得多，因为糙米富含油脂，容易半年内变哈拉味，白米则因为纯淀粉构成，才格外稳定。所以平常如果想囤米，选择精白米并做好防潮，就等于拥有了一笔永生粮票。看到这里，也许有人会问，难道米饭煮熟后也能保存很久吗？哈哈，那就不行了。煮饭涉及水分和污染，几个小时就馊掉了。而干燥的大米正是在休眠中等待下一次生命或美味的绽放。第4名，食用糖。现在来到甜蜜的领域，糖，无论是白糖、红糖还是冰糖，只要保持干燥，它们都几乎是不会变质的。这是因为糖的主要成分是蔗糖，而浓蔗糖环境会让细菌和霉菌因脱水而无法生长。很多人都有经验，家里一包砂糖放到结块硬邦邦，但那不是坏掉，只是吸了空气中的微量水分结晶。更妙的是，重新敲碎或加热溶解后，照样是甜滋滋，没有任何异味。其实糖在古代就被当作防腐剂使用，中世纪的欧洲贵族喜欢把水果用糖制成果酱，封入瓶中保存。这些果酱常能放上1-2年不坏。中国明清时期也有将水果用蜂蜜或糖煮成蜜饯，密封起来慢慢享用，甚至还有秘制肉类的做法。糖的防腐本领和盐类似，都属于高渗透压环境，可以杀死微生物。现代食品工业许多甜点、糖制食品能常温保存好几月，也是这个道理。更极端的例子，硬制的糖果，例如喉糖、牛奶糖，如果包装完好，不受潮，真的是许多年都不会坏。美国有位老奶奶珍藏了1930年代出产的彩色糖果，一直到2010年代拿出来展示，糖果颜色味道都有变化，但化验后居然没有变质，理论上还可以吃。不过糖果可能会氧化变色或风味尽失，所以这实验性质大于实用。说到这，可能有人要问，红糖不是会发酵长酒味吗？那是因为红糖杂质多，受潮后有自然酵母作用，但如果保持干燥，红糖也是不会真的坏掉的，顶多就是味道改变或结硬块。超市里的糖包通常标示保质期是出于法规需要，但实际上纯糖没有真正的保质期限。古人把蔗糖称为甘露，还有长期服食炼蜜以其长生的方子。虽然吃糖不会让人长生，但糖本身倒是挺长生不老的。需要注意的是，糖如果混了水或沾了唾液，就容易长细菌，比如舔过的棒棒糖放着就会发霉。所以储存糖的原则就是干燥、密封、防虫。做到了，您储备的糖就可以陪您走过漫长岁月，而风味依旧，甜蜜永驻。大概说的就是糖罐子里那一颗颗晶莹的糖粒吧。第3名，冷冻干燥食品。现代科技让很多食物获得了准永生的能力，其中最厉害的莫过于冷冻干燥技术。所谓冷冻干燥，就是先将食物快速冷冻，然后在真空环境下升华除去冰晶，使食物中的水分几乎完全被去除。最早在20世纪中叶，科学家为了保存血清和青霉素等医药用品发明的这项技术，随后很快应用到食品上，比如吉隆咖啡就是典型的冷冻干燥产品。把咖啡液急速冷冻成块，再真空脱水，就得到疏松的咖啡粉粒，既完整保留香味，又能室温下保存多年。另一个著名例子是太空人冰淇淋。60年代，美国太空计划曾研制将冰淇淋冷冻干燥，得到轻飘飘的冰淇淋块，可以常温下保存好几年不坏，还不用担心在失重环境融化滴得到处都是。虽然后来太空人嫌口感不好不爱吃，但这项技术却开始用在民用上。方便面里的蔬菜包、营养汤块，很多都是冷冻干燥技术的产物。由于水分含量低至1到 3%， 这些食品在密封包装下可保存20到30年，甚至更久，风味和营养却能较大程度保留。一些军队和户外探险食品也大量采用冷冻干燥，因为重量轻、保存久、遇水冲泡，就能复原成原貌。近年来兴起的生存应急食品包也常采用此技术，据称有的可储存25年以上供应热量。可以说，只要技术到位，几乎任何食物都可以透过冷冻干燥来实现长生。例如牛肉、鸡蛋、蔬菜、水果，甚至整顿料理
都能冻干后密封存放，以10年计。曾有人吃下了一包封存于1960年代的冻干咖啡，结果味道居然还可以接受，可见这技术有多强大。与此同时，冻干食品还非常干净，因为处理过程中大部分微生物也被杀死或去除了，所以冷冻干燥堪称现代食品工业赋予食物的不老泉。当然，前提是包装不能破损进潮气，不然再久的冻干食品也会吸水报销。总的来说，冻干技术已经把人类保存食物的极限推向新的高度。我们有理由相信，未来人类可以用这项技术把粮食储存期延长到令人着舌的地步。第二名，蜂蜜。现在隆重介绍第二名，不仅长生不老，还充满甜蜜滋味的奇迹食物——蜂蜜。如果说有哪种天然食物接近于真正的永不腐坏，蜂蜜必然首屈一指。早在古埃及时代，蜂蜜就是贵重的天赐食品，他们把纯蜂蜜封存在陶罐里，陪葬在法老的陵墓中，期望逝者在来世也能享用甜蜜。几千年后，考古学家在埃及金字塔中打开这些蜂蜜坛，发现其中的蜂蜜竟然历经约3000年仍未腐坏。有人鼓起勇气品尝，居然还能吃，而且只是因长期结晶而口感稍粒状，但依然香甜可食。这不是传说，而是有据可查的事实。史密森尼杂志报道过此事，证明蜂蜜是已知唯一一种可以几乎无限期保存的天然食物。为什么蜂蜜如此神奇？秘密在于高糖、低水、弱酸和天然抗菌。蜂蜜中糖分含量高达 80% 左右，而水分通常低于 18%。如此低的水活性，细菌和霉菌根本无法繁殖，大部分微生物需要水分才能生长。同时，蜂蜜呈弱酸性， pH 值约3到4，也是细菌的克星。此外，蜜蜂在酿蜜过程中加入了酶，转化出过氧化氢等抗菌物质。蜂蜜简直像天然的消毒液和干燥剂的结合。再加上保存蜂蜜的容器如果密封良好，不会从空气中吸收水分，蜂蜜就能一直保持稳定状态。除了古埃及，在中国历代本草中也记载蜂蜜久藏不坏。有民间故事讲，战国时代的名将白起战死后，其妻用大缸装满蜂蜜，将他的遗体浸泡保存，数月不腐，类似近代的福尔马林防腐，只不过是天然版。还有亚历山大大帝的尸体，据说也是浸在蜂蜜坛中运送回国，保存完好，可见古人早就发现了蜂蜜的不腐之身。更有意思的是，现代科学家在蜂蜜中找到了大量对人体有益的物质，如抗氧化、酚类、维生素等，所以蜂蜜不但自己长生，还能让食用它的人更加健康。需要注意的是，我们平常买的蜂蜜若掺了水或未成熟，久放可能发酵变酸。真正纯正低水分的天然蜂蜜才具有近乎无限期的保存潜力。如果蜂蜜结晶了，也不用担心，那不是坏掉，只是葡萄糖析出变成了蜜沙，隔水加热又会融成透明的蜜液。总之，蜂蜜是大自然献给我们的长生甜点，它能穿越千年仍保持甜蜜，是不是很浪漫？在我们榜单中，它当之无愧名列第2。第一名，食盐。万众瞩目的冠军登场，您可能已经猜到，它就是再普通不过却威力无穷的食盐。食盐氯化钠本身是一种从地球上开采的矿物结晶，纯净的盐不含水分，因此无论放多久，盐的化学性质都几乎不会改变。换句话说，盐永远不会变质。千百年前埋藏地下的盐矿，今天挖出来仍是咸味不减。古罗马时代晒制的海盐，如果密封保存至今，也依然是 NaCl。 不过食盐能荣登榜首，不仅因为它自身不坏，还因为它赋予了其他食物长生的能力。自古以来，人类就利用盐脱水防腐的特性，保存各种食材。盐可以说是天然的防腐之王。肉类、鱼类用盐腌成腊肉、咸鱼，可以从几天保存到几年。蔬菜用盐制成酸菜、泡菜，可以从几周保存到几年，甚至连奶酪也是用盐水浸泡风干，使其可多年熟成不坏。没有盐就没有稳定的食物供给，人类文明或许也无法发展得如此灿烂。历史上盐曾比金子还珍贵，罗马军队发饷用盐才有薪水 salary 一词，
中国古代也把盐列为战略物资，一旦缺盐，军队战斗力和民生都受影响。盐究竟有多强大？从微生物角度看，盐能吸走食物中的水分，让细菌在干旱中死亡，同时高渗透压会脱水杀菌，所以只要盐量足，食物基本进入休眠状态。我们日常吃的腌萝卜、盐曲、生哈密瓜、火腿等等，都是利用盐来延长美味寿命的例子。除了脱水，盐还能抑制一些腐败菌产生毒素，比如肉毒杆菌在高盐环境就无法生长。这也是为什么早期人们用重盐腌肉以防中毒。可以说，盐拯救了无数食物免于腐败，也拯救了无数远行者和困居者的生命。想象一下，如果没有盐，人们无法在冬天保存肉类、鱼类和蔬菜，人类可能得挨饿到春天。因此，盐不但是调味之王，更是防腐之王。至于盐本身，市面上的精制碘盐因添加碘化物，保质期约5年，碘会散失，但盐的咸味与防腐力却永远不减。只要保持干燥，不受潮结块，任何种类的食盐都可以永久保存。这也是为什么盐常常被称为永远不会过期的食物。而我们将盐评为第一名，是因为它就像食物界的长生不老药，不仅自己不朽，还能让其他食物陪它一起长生。看完这20种永生食物的介绍，是不是大开眼界呢？它们当中有的是大自然的馈赠，靠自身的成分和环境达到了长生不坏；有的则是人类的智慧结晶，透过加工和技术让食物驻留岁月。我们从古埃及墓穴中的蜂蜜，一路说到现代先进的冻干食品，穿越时空，只为寻找食物长生的秘密。这既有趣又发人深省。腐败是自然规律，但人们总能想方设法对抗它。当下一次你打开橱柜，看到标示已过期的盐巴、糖、蜜饯时，不妨莞尔一笑，也许它们根本没有真正过期，只是安静的在角落里休眠而已。当然，日常生活我们还是该遵循科学食用指南，但了解这些食物的长存奥秘后，相信您对食物保存会有新的认识。希望这些内容既满足了您的好奇心，又提供了实用的小知识。如果喜欢这类奇闻异事，记得点赞关注哦。我们下次再见。